你谁中了？停在这里呢。那停在这里。等一下。好了，小朋友们，晚上好。我是芳芳老师，今天是我参加大声朗读的第40天。小朋友们，自我介绍一下。晚上好，我是刘浩。今天是我参加大声朗读的第40天。真棒，我们都坚持了40天了哈。来，我们看一下第一篇是什么啊。海上月亮，海上月亮，天上月亮圆又圆，天上月亮圆又圆，太阳照在海上像玉盘，照在海上像玉盘。对，一群鱼儿游过来，一群鱼儿游过来，起一点啊，玉盘碎成两三片，玉盘碎成两三片，鱼儿吓得快逃开。鱼儿吓得快逃开了，一直逃到岩石边，一直逃到岩石边。好，继续啊，回过头来看一看，声音不好，回过头来看一看，月亮还是圆又圆。好的，刚刚有小朋友说声音不好，是指谁的声音不好？听得到吗？能听得到老师在读是吧？那我们下一个啊，我们刚刚过完中秋节，是不是天上的月亮像玉盘一样？声音打开了。嗯，来，我们下一首啊，老鼠抬花轿。老鼠抬花轿，对，这是一首小童谣啊。八只老鼠抬花轿，八只老鼠抬花轿，两只老鼠放鞭炮，两只老鼠放鞭炮，四只老鼠来吹号。四只老鼠来吹号、嗯、对，乌里哇啦真热闹，乌里哇啦真热闹，老猫听了来贺喜，老猫听了来贺喜，一只一只全吃掉，一只一只全吃掉。啊，老猫来把老鼠都给吃掉了哈。下一首啊，风，哎，风，我们都知道春天里东风多，春天里东风多。好，我听哪个小朋友的声音读得好啊？吹来燕子做新窝，吹来燕子做新窝，真好。来，大点声啊、哦！夏天里南风多，夏天里南风多，吹的太阳像团火，吹的太阳像团火。秋天里西风多，秋天里西风多，吹热庄稼吹热果，吹热庄稼吹热热果。冬天里北风多，
冬天里，北风多，吹的雪花纷纷落。春天的雪花纷纷落。好的，下一首诗啊，这是一首古诗了，非常有名的古诗。对，叫《将进酒》。唐·李白。这首诗非常有气势和力量啊，跟着老师一起我们把这个感情读出来好不好？太吵了是吗？来，听着老师的声音，跟着老师一起读就不吵了啊。来，开始了啊。君不见，君不见，黄河之水天上来。黄河之水天上来，奔流到海不复回。对，我们要把这首诗的气势来朗读出来啊。君不见，高堂明镜悲白发。朝如青丝暮成雪。我没听到哦，大点声。下一句了啊，暮成雪。人生得意须尽欢。真好。莫使金樽空对月。天生我才必有用。天金散尽还复来。天生我才必有用，是不是我们每一个小朋友出生下来都是非常有用的人物啊？我们来下一首。我不知道为什么。这是一个五岁的小朋友江二曼写的啊。我不知道为什么。我会生活在这个世界上。我会在这个世界上。好，我们齐一点啊！我不知道为什么。我会生活在这个家庭里。是你们选择了我吗？我没办法选择你们。但是我对你们的选择很满意。啊，爸爸妈妈的选择是什么呀？是有了我们，是吧？好，下一首啊。啊，又是一首很有名的诗。假如生活欺骗了你，假如生活欺骗了你。这是一首普希金非常有名的诗啊。假如生活欺骗了你，不要悲伤。不要心急。忧郁的日子里需要镇静。
优越的日子，你需要正经啊。这一句很长哈，没关系，我们继续。相信吧，相信吧，快乐的日子将会来临，快乐的日子将会来临。好的，我们接下来还有啊，下是心儿永远向往着未来，心儿永远向往着未来，现在却尝试忧郁，现在却尝试忧郁，一切都是瞬息，一切都是瞬息，一切都将会过去，一会都将会过去，而那过去了的，而那过去了的，就会成为好的，骗人，就会成为亲切的怀恋，就会成为亲切的怀恋，那又没了，嗯，那搞不回去呢。来，下一首也是非常有名的一首诗，叫《星星》。小朋友们，星星，看不见。这是芬兰的一个诗人叫索德格朗写的啊。看得见啊。当夜色降临，当夜色降临，我站在台阶上倾听。我站在台阶上倾听，星星蜂拥在花园里，星星蜂拥在花园里，大点声啊，老师要听不到了。而我站在黑暗中，而我站在黑暗中啊，不管什么，来下一句啊，听一颗星星落地作响，听一颗星星落地作响。嗯，这是谁在读呢？读得这么好。你别赤脚在这草地上散步，你别赤脚在这草地上散步，我的花园到处是星星的碎片，我的花园到处是星星的碎片。啊，杰妮在读呢是吧？好，我们下一首啊，嗯，竹枝词，竹枝词，嗯，唐刘禹锡，唐刘禹锡，嗯，这是唐朝的一个文学家，把以前的民谣民歌编写成了一诗词，杨柳青青江水平。杨柳青青江水平，杨柳青青江水平，对，闻郎岸上踏歌声，闻郎岸上踏歌 声，东边日出西边雨，东边日出西边雨，东边日出西边雨，道是无晴却有晴，道是无情却有情，嗯，却有情。来下一首啊，哎，一代人是吧？一代人，一代人，一代人。好，然后来开始了啊，你心上的蓝天，你心上的蓝天，蓝吗？蓝吗？真蓝，真蓝。那蓝色就是语言，那蓝色就是语言。我想使世界感到愉快，我想使世界感到愉快。愉快，微笑却凝固在嘴边，微笑却凝固在嘴边。还是给我一朵云吧。还是给我一朵云在嘴边，擦去晴朗的时间，
擦去晴朗时间。我的眼睛需要泪水。我的眼睛需要泪水。我的太阳需要安眠。我的太阳需要安眠。我的太阳需要安眠。这首诗是著名的现代诗人顾城写的。顾城曾经在我们新西兰生活哟，后来他去世了，现在去世了，不在了。来下一首啊。好朋友。好朋友。这又是一首童谣了，小朋友们最喜欢的。来，金钩钩银钩钩。金钩钩银钩钩。请你出个小指头，请你出个小指头，结结实实勾一勾，结结实实勾一勾，勾一勾点点头，勾一勾点点头，一起唱歌又跳舞，一起唱歌又跳舞。我们都是好朋友，我们都是好朋友啊！我们就是拉勾勾呢，是吧？我们小朋友是不是经常也拉勾勾？好，下一首啊，妈妈的爱，妈妈的爱，妈妈的爱像平原，妈妈的爱像平原。我是小羊，我是小羊。怎么跑也跑不到边，怎么跑也跑不到边。妈妈的爱像蓝天，妈妈的爱像蓝天。我是小鸟，我是小鸟，小鸟。怎么飞也飞在里面，怎么飞也飞在里面。好的，最后了啊，轻轻，轻轻，轻轻。轻轻的云朵，轻轻的云朵，轻轻的风，轻轻的风，轻轻的柳条，轻轻的柳条，轻轻的洞，轻轻的洞，轻轻的小船，轻轻的小船，轻轻的划，轻轻的划。轻轻的桨声响不停，轻轻的桨声响不停，响不停。好，我轻轻的唱支划船歌，我轻轻的唱支划船歌，轻轻是我，轻轻是我，轻轻是我，我是轻轻，我是轻轻。啊，这首歌读的轻轻悄悄的，轻轻的哈。哦，下一首是啊，结束了。今天我和多少个小朋友啊？你们知道吗？今天我和多少个小朋友？看不到呢。二十多个小朋友一起大声朗读，我觉得我很开心。我看有小朋友在举手，下一次早一点进来啊。今天我和二十一个人一起大声朗读，大声朗读，我觉得我很开心。你们都很开心呀、好，那我们又到周末了，祝小朋友们周末愉快，我们下个星期一再见啊，拜拜，拜拜，拜拜。